99%的人都不知道这个秘密。忙了一辈子，什么才是你的呢？99%的人呐，都在错误的人生路上奔忙。如果你能够理解一下这一番话，你的后半生应该可以通透很多。人生在世，如同草木一秋，什么才是你拥有的？金钱？不是。人走之后，钱就成了废纸，带不走也用不了。房子？不是。百年之后，房子就成了摆设，冰冰凉凉，也再也住不了了。爱人？也不是。若无爱，夫妻就会分开，若变心，爱人终成路人。人这一辈子，真正属于自己的不过是两样东西，一个是您的身体，另一个是您的心情。活着的时候身体出力，人走了以后身体成灰，从出生到死去，只有身体对自己不离不弃。所以啊，无论钱多钱少，身体健康就好；无论是富是穷，心情愉快就够。不要被钱财搞垮了身体，不要因琐事影响了心情。人生短暂，世事无常，过一天就少一天，活一天就赚一天。